Hello， 大家好，这里是萌文小宗。那么今天我们所测评的呢是来自于 Marvel Legends 的X-Men 中的一个角色排皇。然后这套衣服应该是在天启的这样一个漫画中进行呈现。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还是老样子从和会开始说起吧。OK， 那么现在就来看到盒子。那我们首先还是从正面开始看起吧。可以看到这次还是沿用85周年后常规的一个盒子，长方形的盒子。我个人还是更喜欢这样的盒子，因为它收纳会比以前的形状盒子好太多。然后来看到这边是一个非常大的 X-Men 的一个立体的浮标，然后这边是一个排皇的一个英文的名字。然后来看到这边的侧面是一个排皇在漫画中的一个例会 Marvel Legends 的标志。然后来看到这边的侧边，这个头像会比刚刚的好看很多，刚刚的稍微有点崩坏。这个也是排皇在漫画里的一个标识，是一个头像的形式。然后来看到背面除了这边一个排皇的介绍，那这边就是一个比较大的排皇的一个图了。然后可以看到这个其实是一个组合人套，死亡女神套。然后这一套一共是有7只人偶。然后我其实只入了排皇这一只。然后排皇这一套的话，它的组合件是它的2号的一个就是左腿这样一个形式。然后那就废话不多说，我们接下来去进行下一个环节的一个介绍吧。OK， 那么现在所看到就是除了这一套组合件之外的所有的内容物以及主体了。那我们首先还是老样子，从配件开始看起。那么可以看到这次除了一对比较常规的握拳手之外，还给出了一个握持这个能量棒的一个手，以及一张夹牌手。当然套装里面并没有给出牌这样一个东西，所以可能需要后期去配，或者你只是摆出一个夹牌扔出牌的一个动作也是还可以的。然后我们来看到这个比较重要的一个配件，就是就是它的一个能量棒。可以看到这个能量棒的细节还是比较肉的，但是它上面的金属发色我个人还是能接受的，尤其是它这么细的一根然后在之前的排皇里面其实是没有给到类似的配件，我还是感觉还是比较新颖的，毕竟这是我的个人的第一款排皇。OK， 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主体的质量吧。那么还是老样子，我们从头雕开始看起，对一下焦。OK， 那么现在是看到了头雕的一个情况。那一如既往，还是这表对于漫画头雕的一个刻画，我个人觉得还是行业内数一数二的存在。尤其是大家打一个仔细一点的光，可以看到他的眼睛，排皇眼睛是稍微红中带粉，粉中带红的这样一个状态，做的非常的传神。然后头发的分都非常的不错。然后这个头巾这个眼睛和眉毛的一样的这样一个刻画，个人觉得非常不错。看一下这个头像，它的象征度是完全是在的，真的是非常的像。我感觉这个头雕可以是我玩到现在 Marvel Legends 和漫画的象征度非常高的一款头雕，不能说是最像，但我感觉它这个象征度是完全在线。然后我们开始往下看，可以看到脖颈处有一个披风，然后这个披风是大块的一个交剑的形式，所以你如果做一些倒挂的动作或者一些比较大的幅度的动作，你需要考虑到这块大的交剑会不会穿帮，然后对它的动作进行一个干涉。然后可以看到它这样一个大的活动形式，其实对它的可动方面是不会有太大的干涉，只是对于这样一个动态的刻画可能会有一些影响。然后我们来看到它的身体上的素体，那可以看到这次是给了蝴蝶关节的一个隐藏的蝴蝶关节，那具体它给予了多少的可动，待会也会进行一个仔细的测评。然后可以看到它身上的一个发色就是类仿橡胶的一个发色，那还是不错吧，中规中矩，只能这么说。然后这个素体个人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我虽然不知道这个素体出自哪里，然后它的腰部的折叠关节也是给到，然后腰部平转也是给到。然后来看到它手臂的刻画，然后这边可能是想刻画出一些纹理，但是稍微有点肉，会有点反光，但是也无伤大雅，毕竟它这个定价也是在这里，不能要求它太多，既要又要是不太存在的。然后我们接下来继续往下看，可以看到它腰部这块金属发色，我个人觉得腰带的一块金属发色非常不错，但是边上的布虽然褶皱和那个纽扣的细节都有做出来，但是在
它的涂装上面还是稍微差了一些，和那个布的感觉就没有做出来。那么接下来来看到它的胯部以及腿部，那么可以看到和上面的涂装还是异曲同工之妙是一模一样的一个涂装。然后看到这边是一个假的一个腿环，那其实是可以拿上拿下的，然后稍微把它往上捏一下，它就固定了。然后来看到它这个护膝，它将这次的关节和护膝进行了一个设计的联动吧，直接将一个关节的设计和护膝放在一起还是不错的尝试。接下来来看到它的靴子，同样的和腰带也是同样的评价，该有的折痕纹理都有给到，除了金属发色不错之外，它这个鞋子还是做的比较肉，就整个玩具所有的棕色的涂装都做的还算比较肉。OK， 那么现在这个就是我对于它的一个主体的介绍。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可动吧。OK， 那么首先我们来看到头部的可动。那么首先上台可能会受到它后面的这个头发的影响，所以上台只能到这儿，几乎是没有什么太大的上台。然后呢，点头手差不多是这样一个状态，然后左右摇头是这样的状态，然后360度的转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来看到它的肩胛，它的手往上举是这样没有问题，然后你想换个方向这样举也是完全没有问题，所以这个可动还是可以。然后看到手肘的一个这样完全折叠的一个状态，还是非常不错的。然后来看到它的蝴蝶关节，给予它更多的可动。从上面看到直观一点，差不多是到这儿，后拉是到这儿。那这个蝴蝶关节在 Marvel Legends 的玩具里面还是算比较有用的一款东西。就是有些玩具你即使给它蝴蝶关节，它甚至它的可动力并没有提升太多。OK， 那我们接下来往下看，看到它的腰部一个折叠关节，差不多是这样一个鞠躬，后掰，差不多是这样一个弧度，然后左右摇360度摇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然后看一下它的一个前踢，然后差不多这样状态。然后后踢，它这个屁股的腹体其实是比较影响到它的后踢的。所以它后踢基本上就只有这样一个程度。然后来看看侧踢，侧踢是这样一个程度，我觉得完全够用。然后来看到一个大小腿的一个折叠，不错，接地性，动作是这样一个接地性，看一下前后的接地性是这样一个状态。OK， 那我们的一个可动的测评就差不多到这里，然后大家也可以进行一个了解。那么接下来就到我们的购买建议的环节。OK， 那么这样一款玩具对于我个人来说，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尤其是这个棍子的玩法，以及这个比较帅气的手型和这个几乎完美的排黄头雕的一个刻画。那美中不足的是，这个玩具拥有一个比较致命的缺点，就是它的这个红色披风大块的胶块会限制到它比较大的可动的一个合理性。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站的有点勉强，稍微弹一下它就会倒下，然后这个披风也会将它的重心进行调整，那还是需要大家把玩的时候自己注意，自己适应一下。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来继续看到它的一个价格。那在整的一套里面，它算这套里面的价格算是比较中等偏下或者只是中等的一个水平。那么这套稍微贵一点的，就算镭射眼和这个夜行者会稍微贵一些，就200多左右。那这一支现在的市场价格一般是在160左右，我是150往下的。那么未来我感觉它还是可以有一个再跌的水平，但是它现在都已经是160这样的水平了，它再跌也不会跌到哪里去，所以我感觉它的价格应该也不会稳定在这个区间了。所以我感觉大家想要玩它，想要让它收藏的话，现在其实是完全可以让它购入的，因为这个价格真的是比较香的对于这样一款素质的留存人偶来说，我个人觉得还是非常值得的不管你是小白或者是收藏家，收藏非常多，缺角色凑角色为了天启套凑一个角色，个人觉得还是非常值得购买的一款。然后知道之前也是出了天启金刚，虽然那个脸不能看，以及天启的野兽，以及天启的天使，然后包括现在出了一整套天启的角色，那你就可以凑出一整套天启的角色来进行一个长期摆放，或者是纯粹的进行一个收集和保存安排。那么以上就是我的购买建议。那这支毋庸置疑是一支非常优秀的 Marvel Legends 6寸人偶。
OK， 那么在这里再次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我的更新的动力呢，就是明天3连，这里是玩小邹。